诊所里看诊民众不断，疾管署公布第二十周类流感门急诊就诊人次较前一周上升，整体趋势就是攀升。台大医院来讲的话呢，这几天呢，都是病人的量哈，都比过去呢增加两成、三成以上。统计下来，本季流感并发重症累计187例，其中26例死亡。医生也提到，无论大人小孩，高烧第二天后 A 型流感中奖率提高。他烧得很高，他有时候烧得比 COVID 还要高。他现在说，确实在高中生的话呢，就是 A 流的话也还蛮多的。现在想打疫苗也来不及了，上一年度已经打完。通常七八月会准备新病毒株疫苗，十月才公备开打，无法提前。医生表示，如果高烧发生两到三天，全身肌肉酸痛，咳嗽有痰，喉咙疼痛，大概就是得到 A 型流感。过去两三年 COVID 的这个盛行造成免疫负债，那现在就是全部病毒大爆发，所以就是很热的时候，肠病毒也有，流感也有。那我觉得目前看不太到缓解的迹象。只要亲人有流感、有接触史，而且民众出现类流感症状，不必做流感筛检，医生就可以直接给药。因应社区流感疫情升温，公费药剂措施延到6月30日。流感持续升温，不管大人小孩都有机会感染，在自我防疫上恐需提高警觉。这是周天杰、杨宗彦台北报道。我是刘佳，我喜欢与您分享地球大小事、最新时事、国际脉动、财经动态，还有气象资讯，最接地气的新闻台，让你重要消息不漏接，聊天的话题也不脱钩。当然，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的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